上礼拜买的水蜜桃还有一颗哎。我想吃今天的。那你猜猜哪一颗是今天买的？我怎么吃不出来？ Six Sense 智能温控，蔬果冻龄，锁住水分，新鲜美味12天。好好照顾水果，它就可以漂亮很久哦。那我也要好好照顾妈妈，让妈妈漂亮很久。照顾你所爱，就是在教他如何爱人。我